有民众呢开着国产车在高速公路上面，他的水箱突然没水了，怎么办呢？他就突发奇想哦，拿起手摇饮料，他刚买的无糖绿茶，直接帮水箱来补水，而车子不仅能够马上走，后续呢也没有出现任何问题。到底可不可行呢？专业技师说了，水箱连加自来水都不行，乱加其他东西，小心整组报销。水箱没有水，给人家无糖绿啊。高速公路上，水箱突然没有水，车子动不了，顺手拿起车内无糖绿茶加进去，竟然还真的顺利发动。真的，直到冰块。专家说，基本上只要是一体就能有反应，因为水箱运作机制就是引擎发动后，内部散热的水温会提高，这时透过水管送到水箱，经由风扇运转散热后，再将低温水送回引擎，达到平衡温度的效果。一般的自来水都可以补水，都可以达到补水的效果啦，只是说因为因主要是机械上面会需要防冻防锈嘛，所以才需要加水箱精。那如果车主本身没有水箱精，就必须要自备一些纯水啊或蒸馏水，才有办法达到防冻防锈的效果。但最好的方法还是添加水箱精搭配清水，因为水能降温，水箱精则有润滑防锈的功能。以台湾气候来说，比例最好要达到50:50。如果像右边这样比例严重不均，就怕管线会锈蚀造成漏水。怎么检查自己的水箱是不是有问题呢？其实从仪表板就能看到水箱温度，如果温度太高的时候啊，就应该要打开引擎盖来做检查，看看水箱的水位呢是不是太低，甚至是水箱精有没有变色。但是当你温度拉高，假设真的遇到靠边停车之后，对不对？建议都是要休息个半个钟头后再去开水箱盖，否则很容易去烫到自己。专家建议还是每20,000公里或者一年更换一次水箱，毕竟谁都不想要水箱半路坏掉，还得喝绿茶应急。东森台新闻客王明宏、佩瑜台北采访报道。再看到电动车的最新布局，中国大陆手机大厂小米在传了好久之后，终于昨天正式宣布也要进军电动车市场。创办人雷军更宣布说会亲自领队研发，还表示这是他人生之中最后一次重大的创业项目。而电动车龙头特斯拉则是传出来要跟 Toyota 合作，一起打造平价的电动休旅车。绚丽银色电动车外观散发出浓浓未来科技感，在海滨道路上奔驰。 Toyota 集团旗下车厂不只要抢攻电动车市场，如今有韩媒爆料 Toyota 要跟电动车龙头特斯拉合作造车。 They've reported that Tesla and Toyota may be in the final stages of agreeing to a partnership to jointly develop a small electric SUV platform. 根据南韩的朝鲜日报报道，特斯拉和 Toyota 从去年开始就在讨论如何合作。据传 Toyota 打算提供车辆平台，特斯拉则是负责电控系统和车用软体，并共同打造一款2.5万美元折合台币71.3万元的平价电动 SUV. So imagine that Tesla license, you know,the whole plans, architecture, the gigapress machines, all that stuff to Toyota so they can make actually electric cars faster. And then they license on top of that Tesla full self-driving for a profit share. This could be a huge interesting thing where Toyota can benefit.Tesla can benefit. 有专家更指出，特斯拉其实在去年九月电池日上就宣布要发表平价 EV 车款，但由于电池供应问题很难量产。如果真的跟 Toyota 合作，这个计划更有可能实现。但不止 Toyota 要进攻电动车市场，小米30号也宣布电动车事业正式立项。小米正式进军智能电动汽车行业，董事会呢今天正式做出了这个决定，就是10年投资100亿美金。也就是说，小米将在10年内投资台币2850亿元，而首期将豪砸100亿元人民币，约台币430亿元打造电动车。雷军甚至宣布将亲自带队，他更豪言称小米集团现金充足，将全程自掏腰包研发电动车。为了更好的为米粉提供更完整的智能生态，我们决定用全资的模式来干，这将是我人生中最后一次重大的创业项目。看来全球车厂、科技厂全都来势汹汹，要在电动车市场一较高下。东森财经新闻张瞻、许金佑综合报道。
但是特斯拉创办人马斯克的另外一个公司太空科技 SpaceX 却再度的发生爆炸意外。昨天呢，他们是进行了火箭试飞，不料降落的时候突然发生爆炸，火箭碎片经过大气层时燃烧了起火，就像彗星一样的照亮整个夜空。火箭发射升空时，推进引擎点燃熊熊火光，发射现场大雾弥漫。美国太空科技探索公司 SpaceX 30号在德州进行重型火箭新建最新原型机 SN11 试飞，在飞行到10公里的高度之后 ，SN11 便开始降落，进行着陆推进。没想到降落途中，监视器却拍下引擎冒出浓烟的画面，接着画面静止，传出剧烈的爆炸声响。It does appear, though, that another exciting test, as we say. We don't have any good camera views to share with you right now, so with that, we are going to bring the webcast to a close. 从地面监视器画面可以看到，火箭爆炸之后，空中不断的掉落碎片。由于碎片在经过大气层时燃烧起来，留下像是彗星一样的痕迹，照亮了夜空。而 SpaceX 执行长马斯克也在爆炸之后立刻在推特上发文。马斯克表示，在着陆推进不久后发生了重大事情。事实上，这已经是 SpaceX 一个月内发生的第二起爆炸事件。而上一次新建原型机 SN10 同样也是在一开始试飞顺利，不料在降落8分钟之后，竟然炸成一团火球，功亏一篑。Oh God! It just blew up! It just blew up! 更早之前的 SN8 以及 SN9 试飞也都是以爆炸收场。马斯克为了完成太空大梦，耗费了许多心血在研发新型火箭上。不过这几次的试飞行动都以爆炸终结。究竟马斯克是否能够实现他的好语，在2030年之前让星舰登上火星，接着再让人类成功移民火星，全世界都正拭目以待当中。东森新闻国际中心综合报道。美国的阿拉斯加发生一起坠机意外，造成5死1重伤。当中呢，有一名罹难者是捷克的首富凯尔纳，享年56岁。另外呢 ，NBA 爵士队呢准备包机前往比赛时呢，他们的飞机引擎意外卷入小鸟，还好最后是顺利的返回机场，没有任何人受伤。捷克首富凯尔纳搭乘直升机正要展开一场滑雪之旅，没想到直升机在美国阿拉斯加一处冰川坠毁，造成机上5死1重伤，凯尔纳享年56岁。The difficult terrain and snow conditions make the site inaccessible for investigators from the ground. Additionally, a winter storm is expected, so victim recovery was accelerated.凯尔纳以贩卖影印机起家，后来在前捷克斯洛伐克共产政权垮台2年之后，1991年创立派富集团。根据富比士富豪榜，2020年亿万富翁净资产，凯尔纳的身家为149亿美金，相当于4300亿台币，在全球富豪排名为68名。而他创立的集团主要在欧洲、亚洲和美洲，版图涵盖金融、电信和媒体的发展。这个集团去年还收购了中欧媒体企业，在全球雇有94000名员工，全球资产价值达到440亿欧元，大约为台币1兆5000亿元。目前坠机的原因还在调查，调查单位表示，只要现场区域的天气改善，就会将直升机的残骸移到另一个位置进行检查。另外 ，NBA 爵士队将在台湾时间4月1号对战灰熊，就在全队包机准备前往孟菲尔斯的时候，却有小鸟突然卷进飞机左引擎，飞机紧急降落盐湖城机场。The damage you can see in them, the left engine of the plane, parts of the outer cowling have come off. 飞机成功降落机场。可以看到后方跟着多台消防车以备紧急之需，机上的乘客都没有受伤，抵达后进行疏散，纷纷走下飞机。随后爵士球员也纷纷在社交平台上面报平安。爵士发言人说，当时整架飞机都在摇晃，所幸安全着陆，全队下机后等待下一班新机。东森新闻黄信喜专程报道。台湾现在西半部闹水荒，这让全球晶圆代工龙头的护国神山台积电也开始紧张了。不止用水车来运水，现在更传出来呢，可能有意要到宜兰县来设新厂，因为宜兰尽管没有水库呢，但全年几乎是没有缺水的状况，要来彻底解决这个缺水的问题。宜兰县府表示，现阶段要找到符合台积电占地的土地面积是有一点难度的，不过只要是优质企业想来，一定欢迎。台积电
电则表示，目前暂时没有具体的定案。台湾西半部持续闹水荒，有消息传出，有护国神山之称的台积电，为了要彻底解决缺水的问题，要到没有水库却从不缺水的宜兰县设厂。至于要到哪里设厂，会不会仿照竹科的模式，将厂设在既有的工业区附近，像是宜兰目前的两大工业区龙德工业区，又或是立泽工业区，又还是设在宜兰科学园区？不过根据了解，其实附近的腹地根本不足。就土地的部分，其实在宜兰来讲，要找到、比较完整比较大块的土地，以现阶段来讲确实有它的困难度。土地研究相关的专家也表示，宜兰县目前没有现成的土地可以给台积电设厂，若有土地需求一定要征收私人土地，或者可能只能以专区的形式来成立。而宜兰县府表示，其实只要是高科技低污染的公司，想来宜兰县都欢迎，只要是优质的产业我们都欢迎，但是呢，一定要低污染的、没污染才能够到我们的宜兰县。县长底气十足，跟各家企业招手，因为宜兰不止不缺水，水资源还很丰余。原来关键是宜兰县每日降雨量平均分布。宜兰整个因为地形的关系啊，还有相关的地文水文的一个因素，它有丰富的一个雨量跟浮流水。第二个就是在宜兰的降雨，它的分布在整个年度，是大致上是相当的平均。宜兰拥有得天独厚的水资源，让各家向进驻的企业摩拳擦掌。不过传出有意插旗宜兰的台积电也发声明表示，设厂地点有诸多考量，不过目前没有进一步扩厂的具体定案。护国神山要找新家吗？全民拭目以待。东森新闻戴志坚、卢志杰、苗孟杰，宜兰采访报道。